干嘛的吧？做肥牛饭。不是这么做的呀，我来。米饭要先给它煮熟，准备一颗洋葱，把它切成丝，锅里喷点油，把洋葱铺上去，再把肥牛铺上来。这是啥造型？火山肥牛啊！好了，再来调个灵魂酱汁儿，黑胡椒酱多来点，零卡糖多来点，老抽调个色，加一丢丢水，搅拌，慢慢把酱料淋上来。哇，像火山喷发一样。开火，等它融化掉就可以吃了。感觉好香啊！今天又能干2碗饭了。撒点白芝麻，小煎蛋，再把黑椒肥牛盛进来。溏心蛋真的太绝了，尝一口。哇，黑椒味好浓郁啊！好香啊！咸淡刚刚好，微微的辛辣，拌着米饭吃真的绝了。